观众朋友们好，我是安迪。前段时间不同视频网站同时上线了《老友记》的第1季，相信很多朋友都不约而同的开始 N 刷那段属于自己的无可替代的时光。看着同时在线人数就知道了，《老友记》有什么？它拥有养眼又鲜明的衣橱，温情又幽默的情节和众多中毒性极强的语录。今天就根据担任了《老友记》10年10季的戏服设计师 Deborah Maguire 在不同时期的采访，来看一下目前第1季中戏服作为一种像隐喻一般的存在，在角色上是怎样的。首先，让我们先把时间线倒回28年前。1994年，一家别具风格的咖啡屋中，几个人正围坐沙发前交流自己的生活。这家咖啡屋就坐落于 Monica 的公寓楼下。Monica 是《老友记》中的一名美食制作家，也就是厨师。工作时身着白色正式的制服，到了休闲时的 OOTD 就是 Deborah 自由发挥的舞台。首先可以确定的是颜色方面的心头好。Deborah 本是一名画家，怀着对戏剧的热爱，一步步转行于80年代初踏入戏服领域。在开始这个项目后，将对于绘画的理解带入老友记的异想世界，从色调开始定基调。Monica 的衣橱对于他来说就是由黑白、灰红、勃艮第色全面铺开，在 Deborah 的心中，这是属于纽约的一种色调。第1季中，这些色彩多以大色块的形式出现，没有过多的图案设计。再看廓形，整体干净利落，宽松适中，又不是服帖度。这让我想到在 Michael Kors 有关90年代的短片中，造型师编辑 Polly Madden 评价，他认为 Michael Kors 的时装就是美式休闲服饰的最佳模板的原因，是因为它没有过度的装饰设计，给人的感觉是非常实用随性的。考古当时的秀场 ，Deborah 选定的几个色调也是其中可见的选项。当然 ，Monica 的风格与他相比不是完全相同匹配的，不过确实可以透过这个来自纽约的品牌一探当时的风向之意。有趣的是 ，Deborah 曾表示对时尚并没有太大兴趣，在当时只是想要针对角色做出造型选择。不过，如果换个角度去想，当他想要让 Monica 的造型看起来很纽约时，一切是自然而然的。Monica 和菲比采血走向报刊亭，菲比想买每日新闻，看看星座，查查近日运势。突然，这名男子吸引了他们的注意力，目光随之移动，一不小心就有了刚刚那一幕。与 Monica 黑色外套、黑色围巾、黑色贝雷帽形成鲜明对比的菲比，可以说是行走的色彩图案复古一家。设计师手下有关菲比色彩的关键词，在我看来是它。Colorful， 也就是说它的 OOTD 就是游走于浓郁的色彩边缘，任何色彩都可以成为色盘中的一员，但无法简单的用色彩阐述，那么这些色彩的载体具有强烈视觉冲击的图案则成为其中焦点。在 Deborah 的采访中，除了5颜6色外，着重强调的也确实就是图案。遍布的波点、涂鸦感印花、花卉图案、刺绣外套，菲比硬是能够将这复杂的图案通过叠中叠稳稳地拿捏住。很多人都说菲比自带波西米亚风的神秘气质，而这也确实是 Deborah 的意图之一。I thought how great for her to be the bohemian。现在如果谈到波西米亚，一般都会和几个线索有关：有艺术相关特质，有才华，同时生活方式和态度上特立独行，不墨守成规的一类人。若从服饰的角度来说，现在常见的波西米亚服饰风格一般被认为与60、70年代嬉皮士运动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。虽然两者起源不同，但其中态度内核有所交集。有了融合发展的温床，波西米亚风格中大量的服饰元素也就自然而然沉淀沿袭下来，而这也是 Deborah 主要提取元素的时代。繁复的饰品，来自不同主题的印花、扎染、编织类单品，不拘一格的混搭层次都是可选择的素材，在第1季菲比的身上几乎都可以找到。还有这多次出现的浓波西米亚风格的流苏背包，时而混搭纯色单品调和饱和度，这样的风格对于这位传播爱与快乐，总是有着出其不意的气象的人物确实很适合，整个人看起来就是马上是菲比的吉他演唱。没错，菲比的主业是按摩师，但平日里也会时不时在咖啡馆驻唱赚点另外的价钱。看到这身紫色内搭，让我想到在针对菲比的造型初稿中，设计师选用了有着罕见的、有灵性的、独一无二意味的紫色，或许这也代表了他对于这个角色的初印象。此时正在为菲比随后的演唱进行介绍的是 Rachel。Rachel 是一名来自长岛的富家女，从婚礼上跑出来找到了 Monica 后，忍痛断信用卡，摇身一变咖啡馆的服务生，上演自立谋生的戏码。Deborah 为Rachel定下的色调是蓝色系和绿色系等活力感十足的颜色。第1季中 Rachel 的蓝色系主要通过丹宁材质体现，工作场合时尤其多，有几次场景可以看到咖啡馆其他工作人员也有蓝色着装，多少有点工作统一色的意思。绿色系在第1季中体现不多，短袖加印花长裙、黄绿格纹加紧身裤和几件丝绒上衣，2只手就可以数得过来。
在针对 Rachel 的造型初稿中，这一套的上衣和短裙分别在不同场合完美复刻，短裙上的格纹让人想到另一套搭配精细白袜的装扮。这种 preppy 校园风，在之后的青春校园影片中都能够看到一抹身影。这么厉害啊！对于设计师来说 ，Rachel 还是一个钟爱时尚的人。比如，当他收到助理买手面试通知时的那份激动，依旧历历在目。镜头转向他身上这条长半裙上的花纹，也是有几分 Miss Sony 的意思。再比如这套裙装，侧边纽扣布底拖地半面裙，是第一季目前为止从未出现过的设计。再搭配一件黑色西装，此时他正在机场准备迎接 Ross 的归来。几十分钟前，他真正意识到对 Ross 的情感，所以抱着花束特意赶来迎接。第一季就以这个场景缓缓结束了。好了，那到这里针对第一季菲比、Monica 还有瑞秋的造型，我们从色调到风格看完，当然没有忘记老友记本质六人行。接下来继续看，依然从魔性语录开始。Janice 和 Chandler 分手后，一次阴差阳错下被安排到了一起，于是有了刚刚那一幕。小钱的工作到底是什么？这是一个可以作为检测你是否是老友记死忠粉的问题。Does anyone know what is Chandler's job? 知道答案的朋友也可以分享在弹幕里。第一季中有关工作的场景并不多，但若是将镜头急速拉近到胸前，在造型的大框架下，拥有惹眼纹路的领带让人移不开眼。这也是戏服设计师 Deborah Maguire 在小钱戏服上发挥创造力的领域之一。如果根据上期色调定基调的方式，小钱的色调是相对偏冷的，是有 vintage 复古氛围的。这里的相对是对比 Ross， 而这复古氛围的灵感来源就是40年代电影明星或设计师父亲的穿着，比如运动衫夹克，比如复古感纹路。40年代是一个有关战争与和平的时代，二战的影响是全方位的，对于服饰时尚方面也不例外。其中它经历了面料定量、剪裁标准化的更为精简的实用主义，到战后限制逐渐放开的过程。1948年的一本杂志上对于男装有过这样一个广告，它被认为是一种大胆的装扮，大概的描述就是衣长够长，肩膀够宽，翻领够大，裤装更宽松，再配上附着热带风情、Art Deco 或者新奇异域氛围等主题的领带。这样看来，当设计师想要在领带纹路上重现40年代风貌，我想他主要提取的灵感就是这其中的新奇多样了。将剧集中小钱的装扮一字铺开，就可以很直观地感受到了。设计师对于小钱的造型还有一个灵感素材，就是赛车条纹，搜索一下就是这样的感觉，可以简单理解为竖线条纹。它被更加随意生活化地体现在了小钱的衬衫、运动衫上，于是各异的颜色、数量、宽窄和其中几何图形图案丰富了第一集中的这个元素。翻看设计师有关小钱造型的初稿，果然也完美复刻了。哎呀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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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天是情人节，窗边一名神秘红衣男子正翘脚盯着 Chandler， 看他到底能如何与 Janice 进行意难忘续集。他就是 Joey，Chandler 的室友。一名奔走于微不足道的小角色和本人都觉得不好意思的小广告间，成为2个硬币的演员。镜头拉近到领口，获取衣橱关键词：圆领 T 恤、圆翻领套头衫、高领毛衣，拉成第一季 Joey 衣橱的时间轴。这些视觉观感上相似的圆滑领口，无疑成为他在本季衣橱中的标志性元素。加上甚少出现衬衫，轻易的就能够分辨出来。但这还不够，设计师还希望他身上的服饰更有纹理感，于是就有了 Chanel、法兰绒这些看起来软乎乎又舒服的材质。这也是他衣橱中的第2个关键词。关于 Chanel 这个材质，除了套头衫外，比较常见的就是用到字母夹克左侧的字母上，很多品牌也会在基本款上小范围使用，增加一些设计感。Joey 的衣橱在图案花样方面确实少了几分精彩程度，或许设计师也是想要利用面料本身的另类观感，让这个角色造型上有那么一点不一样的地方。还有一件不会忘记的单品就是皮衣，表面上他是一个收入不稳定的贫穷小演员，背地里顶着身穿阿玛尼时装的时髦大佬。实际上，这也来自设计师后期采访中透露的小八卦。Because I wanted it to be worn and aged, but I didn't want it to be cliched. So what I ended up doing is buying an Armani sports jacket that he never could have afforded, but we aged it to a point where it looked like he'd lived in it and maybe he'd gotten it in a thrift store. 这也让我想到 Monica 的皮衣造型。仔细想想，它确实是一个灵活度很高的单品，巧又印花，材质碰撞，色彩点缀都很容易出造型。有时就这么简单。此时正在用奇妙比喻描述自己失意心情的，就是6人行中的学究担当 Ross， 也是 Monica 的哥哥，主要技能就是让人1秒入睡。There's a theory put forth by Richard Leakey.
针对 Ross 的衣橱，设计师自然也有色调、面料方面的考量，比如平日里包括砖红色在内相对偏冷的色调，比如用3件套、一大衣、领带混搭勾勒出一个对于他来说较受气的形象。但如果抛开设计师提到的这几点，还有一件单品会让目光不由自主随着它移动，也就是这蓝色衬衫本体。大不全是因为设计师造型初稿同款。记得上回说到 Rachel 的蓝色调在第1季中大多以丹宁材质呈现，同样的，第1季中 Ross 在蓝色调丹宁材质上相比其他人来说是格外有存在感的。或许这并不是设计师造型方面埋下的伏笔，但不得不承认，回头再看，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呼应。此时瑞秋已在机场等候，但看起来这段感情的走向还处于未知状态，未来会如何发展下去，时间会见证这一切。好啦，那有关《老友记》第1季的喜服解析就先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这期内容，不要忘记多多点赞、关注，告诉我。我是安迪，下期见。